欢迎观众户今天在环球科技大学新办一项全国教师自主社群的讲师培训活动，有300多位热心教育改革的各种小学教师参加。这项由南投松门各种老师王敬忠所发起的教师研习，其他一合有热情的老师共同来创新国内教育，善用爱和希望的教育理念。全国300多位对教育改革充满热情的各种小教师，今天在环球科技大学进行自主社群的讲师培训课程，还是透过现代科技的便利来散播爱和希望的教育理念。过去3年，从梦一、梦二到今年的梦恩2017四个分区，我们总共有超过20000个老师参与了这个工作坊。在各位的陪伴跟扶持之下，我们起码超过了1000个社群的成立。我们不为壮大自己而来，没有单一教学法能够解决每一个教师不同的问题，我们要为散播爱与希望而去。今年这项计时活动是由云林县政府承办，副县长丁阿特在开幕典礼中强调，因为新的12年教育课纲将为明年开始实施，所以这次的计时活动对台湾未来的教育非常重要。今天是一个我们教师专业自主社群的一个讲师的一个培训，由于你们的培训完之后再去分区到全国各地，把这样的种子把它散播到各地，那散播到各地之后呢，再传授给我们的下一代。所以我想这3天的一个研习课程，对整个台湾的教育发展，对整个台湾未来的教育方式，其实影响非常非常的大。中央教育部长王嘛认为，新的12年教育课纲实施后，第一线的教师是最重要的角色。现场的老师还是呢最重要的一个核心，所以呢，只有老师那么去进行改变，只有老师呢在课堂上面去做一些的翻转，那么才能够呢让这个108课纲、12年国民基本教育呢才能获得成功关键。所以呢，教师的专业成长是我们12年国民基本教育能够成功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啊。这项由基层教师家己发起的建设活动，活动中有邀请多位科学界和教育界的先进人士，来甲全国的教师进行理念的交流，共同推动创新教学的目的。记者余明伟采访报道。